Hey, 大家好，欢迎各位再次和我一起回到 The Witcher。对，我们上一次呢和卓坦将一群难民给成功的带出了旧危机嘛。那虽然我口中的这一群难民其实只有一个人啦、不过就不要让我们太在意这种小事了，你说是吧？OK， 好吧，那这里是沼泽。虽然和我们第二章的沼泽好像不太一样，所以让我们先来看看地图好了。哇 ，OK， 我们现在在这，然后这个是德鲁伊教徒的洞穴、难民洞穴、旧矿坑。然后又一个难民洞穴，吸血妖鸟的墓穴跟渡鸦墓穴。OK， 好吧，任务。我们在这里看来还有蛮多事情要做的。首先，侏儒的装置，找到铠甲所需要的元件，就在旧矿坑。然后泥巴与天鹅绒前往沼泽洞穴，将钱送给朝臣的亲戚们。这个是在德鲁伊教徒的洞穴。甜美的复仇。然后还有护甲，找到精灵诗人的笔记跟渡鸦铠甲的残余物，在渡鸦墓穴。OK， 好吧，那既然这个沼泽看起来有蛮多地方等着我们去探索的，那就让我们四处随意走走也无妨吧，对不对？事不宜迟，然后哇，一堆东西等着我们搜刮，太棒了！OK， 先让我们去看看这个德鲁伊教徒洞穴好了。目前这个离我们最近。就在这附近。但是我没有看到任何洞穴，老实说。OK， 是在对面吗？OK， 我承认我迷路了，刚开场还不到三分钟我就迷路了，太棒了。哦，等一下，是这里吗？不是，没办法进去。OK， 我现在跑，莫名其妙跑到了坟场入口。好吧，这不是我要来的地方，不过随便啦。
血志怪。OK。洞穴入口哦，总算。哦。OK， come on， 你的尸体在哪？OK， 这里是难民洞穴，好吧。Hello， 你是巴斯的亲戚，我是要把钱带来给你吗 ？Witcher Geralt， yes。Is it true you have access to Foltest Court？ The king has hired me。No matter， I only wondered if you met my charming cousin Antoinette。貌似有的。对，然后他拜托我给你一些钱。I did. Here's your gold. Many thanks. OK， 所以还剩下亲戚克宾跟拉梅洛特，好吧。这里居然只有你一个人吗？还蛮孤单的感觉。OK， 死路一条。好吧，这洞穴没有什么东西值得我们逗留的。OK， 我们现在已经。去过了最右边的这洞穴，所以我们还是要想办法找到这个德鲁伊教徒的洞穴。到底要怎么进去？那该死的路口到底在哪？哦，总算。OK， 佐坦克宾。王家烈士还有一些德威，然后佐塔，你不是说你要带唯一一位生还的那个难民过来这里避难吗？为什么我没有看到他的身影？Geralt。What's next for you after the rebellion ends? I'll go back to Mahakam for a while. I hope to tear Eudora away from the Breckenregs. Good idea. 好吧。克宾。Witcher, I must speak with you. Yes? You were at Foltest Castle recently. True. Did my,
Cousine Antoinette have anything for me? 对。 Indeed, I have your gold. Ah, many thanks. 300。 然后王家烈士，你有什么新的工作可以给我吗？ Greetings, Mr. Geralt. Why are you here? A revolt rages in Vizima. People killing each other. I'm not interested. The druids taking the innocent. I help them and provide protection. Okay, so... Can I be useful? They say deadly monsters have made their lair near the crypt in the swamp. Know anything more? People speak of a bat-like creature and a female vampire. Could you look into it? What else can you tell me? Ask, Witcher. You protect exiles? I do. Love your neighbor. You worship the Eternal Fire? Not really. I'm cautious, though, and a few good deeds won't hurt. Okay, 好吧，再会咯。 Farewell. 然后还有这些德鲁伊。 What is it, Wanderer? Okay, 对，你们在这里做什么？ What are you doing here? We are planning our protest against logging and the murder of endangered species. Not exactly the best time. After the rebellion, we'll lead our green march onto the foot of the royal castle. We'll protest until the king hears us. We prepared our chants, like, Hey ho, logging must go, or Animal murder stops now. I'd suggest putting off your protest for a long while. We cannot. Nature calls for help. Okay, 对. Do you have any goods to trade? And do you have fool's parsley, gemstones, shawls, or white roses? 什么鬼? 这里有一些女人的衣服。 有吗? 我并不记得杰洛特有随身携带女性内衣的嗜好，你知道吗？ Here's some women's apparel. I must see if what you brought can be used for our banners. Okay, 红头巾. There's this red kerchief. Excellent. Red symbolizes the blood of tormented farm animals. Okay. 我得一样一样交给他，好吧。 红头巾 OK 我没有看到任何红头巾，所以给你一个覆盆子好了。 What did that mean? 没什么意思，不要放在心上。 What is it, Wanderer? Do you have any goods to trade? And do you have fool's pass? OK 让我们来看看其他东西好了。 I brought fool's parsley. Fool's parsley? Let's have it. Oh, 我倒是有荷兰芹. Since you brought what we need, you shall receive potions in return. Great. During our march, leaves of fool's parsley will symbolize life. May these swallow potions restore your life. If I find anything else you might need, I'll return to trade. Splendid! And now I must attend to the details of our protest. Till we meet again. Okay, 燕子, nice. 所以我帮他找这些他需要的东西，他会给我一些物品作为回报，好吧，也算不错啦。 那你嘞？ What is it, Wanderer? OK, 你们每个人都可以 OK, 好吧。 Farewell. 然后这个洞穴里面还有其他什么东西吗？ 死路一条。
OK， 然后再来的话，旧矿坑，我们又要怎么样过去？哦，哦 ，nice， 力量之地，好久没有看到了。应该在这附近。Bingo， 矿坑入口。好吧，火药粉跟钱就不客气啦。Oh my god， 七七木。不要跟我说这里又有一只奇奇魔女王，我实在很不想。哦，奇奇魔战士，哈哈。OK， 不要一直把剑收起来好吗？好吗？对，一直一直来。Oh no！ 我们现在药效还剩什么？黄褐色猫头鹰跟马里波森林。好吧，燕子已经没了。OK， 先吃一点蜂巢回血。但是非常显然不太够。不过我也没有打算现在马上就磕掉另外一瓶燕子，因为真的我药水不太够用，真的得省点用。所以先让我们等等看，观察一下状况。我只希望我们再来不要遇到更多的奇形魔战士了，他们真的不太好对付。
公爵之水，这是什么东西啊？哈，好吧，等一下，我记得我们来这里是要找到铠甲的原件吧，旅人之石。哦，这里还有一条路。然后，要是我没记错的话。OK， 我可以在沼泽墓地中找到所有这些东西。有一个古代侏儒地下区域，可以经由某个古老的矿坑到达。里面有一颗石头，然后我得对这颗石头施展两个火法术跟一个风法术，所以就是两个伊格尼跟一个阿尔德。OK。我的耐力不够了，Come on！ 这真的有点尴尬，我们耐力非常非常不够用，先让杰洛特稍微喘口气吧。喔 Oh my god. 好不好？闪！Oh no! Oh my god! Oh my god! OK， 我需要燕子，我需要燕子。但是现在并不是个好时机灌药水。Oh my god. Oh shit. OK， 这就是不用燕子的下场。看来我们得在这里冥想一下。顺便看看我们有没有新的天赋好了。还是只有三个金童。好吧，首先让我们来看银之强击，增加流血效果 15%， 伤害加2。那银之迅疾呢？这我们已经升过了。造成疼痛 24% 也升级过了。那这一个呢？半回旋，让吉洛特能够在60度的范围内击倒多名敌人。
这个也是60度范围内，这两个差在哪里啊？OK， 管他的。然后继续制造点药水。然后顺便也把毒素给去掉了。黄褐色猫头鹰，燕子，然后顺便在我们的银剑上面磨一点钻石层 ，Come on。OK。Oh my god, what the fuck? 为什么刻了这么多药水，一点用也没有？你在跟我开玩笑啊？Oh my god. 哦，等一下，我刚刚是不是用错招式了？好像是，好吧。OK, come on. 哦，对嘛，我就想说怎么可能差这么多。OK, come on. 真的假的？好吧，他居然就这样不理我了，非常诡异。OK, 然后存档，我可不想再来一次。Oh my god！ 等你们很久了。Oh my god！
OK， 总算杀出一条。 好吧，来看一下地图。继续直走。哇哇哇哇哇！ OK， 你从那里冒出来的，没想到这只食尸鬼潜行技能点蛮高的哦。矮人大皮箱。 Nice， 药水机器，双弓纤维与合金回圈器，不知用途的奇怪装置。<笑> OK， 好吧，这就是我们来这里的目的了。 OK， 看一下任务，我得把这个鬼东西，还有其他铠甲元件拿去给铁匠。OK， 我们应该没有 miss 掉其他东西吧？ 应该是没有。OK， 所以我们又得从这里回去。啊，然后我们又要很难堪的。 在这里等杰洛特喘口气。OK， 然后接下来让我们继续去完成这个铠甲的任务好了，毕竟都差这么临门一脚了。 对，我们再来只需要找到精灵诗人的笔记跟铠甲的残余物，剩余铠甲残余物就在先让我们出去外面才有办法看得到。OK。 就在杜鸦墓穴。
Oh, whoa, whoa, whoa. What? Oh, 是你。喂、欸，真的假的？这距离居然还会被喷到？OK， 应该在这附近。哦，渡鸦的墓穴，好吧。I hear sounds behind this wall. There must be something inside. 哈，让我们试试二的。哦，等一下，寻宝者。你是谁啊，老兄 ？Hello。The eternal fire must have sent you, Master. Why are you here, good man? I seek the grave of Raven, the great warrior. They say it contains vast treasures. Find anything? Horrid monsters attacked, then stones fell, trapping me. Were it not for you, sir? OK， 对，路已经清楚了，快点走吧。我会处理那些怪物的。Hurry while the path is clear. I'll see about those monsters. OK， 艾斯的家伙已经离开了，我们可以独吞宝藏了。不过，刚刚忘记问你，你遇到的怪物是什么样的怪物 ？To enter the corridors leading left and right, remove the rocks. Good luck. 好吧，谢谢啦。OK， 看来是妖灵。先让我们做一点准备。首先，我们还有恶灵油吗 ？OK， 有 ，Nice。然后再来换我们躲这里。这里看起来比较安全。What？ 哦，真是假的？我两边都同时震开了。你知道吗？我一直很纳闷，对付这些妖灵到底是要用强击还是迅击？对啊，我是说，如果光看他们身上穿的那个铠甲的话，好像是要用迅疾来破甲。不过，OK， 还有什么吗？旧箱子。干燥水果不需要，瓶装水。好吧，先来看一下地图。天哪，这里还蛮大的、欸。Hello， 过来这里跟我打，这里比较开阔。好吗？我到底有没有在回血啊？这里明明写 Vitality Regeneration， 应该是有生命值恢复啊，剩24分钟。但是为什么我感觉不出来？
话。石棺。云铁剑，这跟我们这一把比起来嘞，特殊效果疼痛20%，这好像跟我们的剑一模一样哎，好吧。由稀有合金制作而成，看似。非常老旧。这任务物品 ，OK。我，好吧，就这样吗？有点空虚的感觉。这面墙看起来非常可疑。好吧，没什么必用。然后再来换另外一边。对，这边。OK， 渡鸦之墓就在前面。好。Hello， 好。不要跑。Oh my god。不得不说这些妖灵的攻击真的非常非常痛哎。OK， 我得在这边稍微喘口气。不对，我不是叫你把火把拿出来，谢谢。我是要你吃点东西。你知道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让我们试试看我们的白色拉法达煎药。我实在很少用。OK， 他真的是迅速回复生命值，好吧，还蛮不错的。不过我们的毒性也变得异常的高，所以果然只能是在紧急的时候使用。OK， 卡包，换你了。Nice。滚石魔法阵，这个干什么？昆恩强度增加50%，好吧。OK， 墓穴 ，Nice。
OK， 我们怎么莫名其妙的跑到这里来了？内火魔法阵。瓶装水，中度酒精，虽然我们不太需要，不过可以拿去卖掉。好 ，OK， 它应该是这里没错。哦，OK， 放马过来吧。好。OK， 绿莓，很久没看到了。哦，真的假的？不平安英满。OK， 让我们丢掉这个狼芦荟。然后蹄子，先来让我们看一下哦。这里躺着叫做杜鸦的圣母猎人，他是保护弱者的伟大战士，他的名字就是荣耀。OK， 然后他的墓里装着雷霆之书，已经看过了，还有杜鸦护甲的残余部分，用高超技术制作的高品质肩铠、臂甲跟铁手套。Nice。任务更新，我需要找到精灵诗人的笔记。OK， 就是差最后一步了。OK， 话说，我可以从这里出去吗？不行，好吧，值得一试啦。哦，这里也有 ，nice， 还有这里，哈哈。哦，对啊，这里到处都是哎，太棒了，这样我的燕子就有着落了。